这200块钱能捡肉吗？能吃上肉吗？这200块钱啊，是吃肉还是挨揍啊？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赌卡开始啊！今天又是一个粉丝兄弟赌过来的卡啊，这是一个影驰的3070钛金属大师啊。这个卡呢，我还没有拆开过，他是花了200块钱买来的。你们觉得这个200块钱还想赌赢3070钛吗？我有点不相信啊。它这个卡明显是拆过的，应该是修过的吧？你看这两个风扇都没有插起来，然后它这个，因为它这里有测试孔啊，为了防止意外，我先在这里量一下，如果有 1.8 或者显存短路，我都懒得拆了，反正这种卡如果是显存短路1.8伏还好，1.8伏有可能是核心芯片，有可能是那个供电芯片烧掉，但是显存的话基本上就是没得搞。但是也有意外的，像我昨天修一个那个显存短路的，但是它是1颗显存坏，而且是轻微的短路，那种的话还修得好。不管它，还是先给它量一下，因为这个影驰的卡，它这里有测试孔，我们先来量一下这个决定生死的地方。你看，它这里都写了，你看得清楚吗？1.8伏、5伏都在这里。来，这个是1.8的，哎，1.8没短路 ，OK 可以。228，看一下这个是1伏的 PCIe 也不短路啊，5伏的也不短路。看一下决定生死的时刻来了，显存的，咦，显存也不短路啊，这有点意外啊。看一下核心在不在里面哦，赌来的卡核心在不在哦？里面好像不是空的，好像在里面，但是又看不实在，因为这里有导热垫挡住了。哦哟，这个也是高温过的，你看这个胶贴的这个标签都已经烤得化掉了。算了，还是先给它把一下这边的脉吧。既然里面都没有短路的地方，难道这个卡200块钱还能捡漏吗？哎呀，它这里有个二维码，要把它挡起来。这个二维码把它挡起来。来吧，把个脉看一下，533正常，477、499、829、829，这里也不短路啊。哎，奇怪了，没有任何地方短路哎。没有任何地方短路，但是它这个卡又是拆过的，我直接拆吧，我也不给它上电了，反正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吧。毕竟是赌来的卡，有可能核心上面规则都没有，咱们还是给它直接拆开。我来见识一下里面到底是个什么样子。人生哪能不能分过这一次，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，有人取暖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真挚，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藏住的心事，在积水内是坚强的城市，擦干眼泪，对着机灵高诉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来，开！耶，这么轻松吗？哎呀，核心是干过的呀。怪不得200块钱，不会是核心坏了吧？先擦一下，看一下。我不会还让我干一遍核心再来确定它的好坏吧？这玩意儿，你看这里还贴了一个胶布。这核心可以确定了，因为它这个就是给它贴了个什么固定的，给它固定位置的，里面也没有短路的地方，核心也是干过的。算了，还是只有按照流程来走一遍吧。我就知道嘛，200块钱核心肯定是干过的嘛。当然核心是不是报废的，咱们也只有可能到最后还要干一遍核心才能确定啊。这个
算了，还是先给它量一下供电啊，看一下供电有没有问题。OK 啊，看样子供电是没有问题的啊，1.5。靠，供电都没有问题啊，供电没有问题，等一下还是给它装回去。你看5伏的有，1.8伏的有，核心0.75有，1伏的 ，OK 0.96有 ，DDR2V， 你看连显存供电都有，供电不缺，那再给它装回去吧，装回去来测一下，看一下进系统，看一下能不能认得到核心啊，因为不缺供电，也不短路。给它弄点，咱们把硅子给它装起来，弄点硅子啊，因为它里面刚才就是没有硅子。咱们给它弄点这个便宜的硅子，反正就上一下机没关系啊。对啊，显卡已经装回去了，来，打火，风扇可以转啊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。它不缺供电，风扇肯定可以转。卡 B2。卡 B2 的话，咱们直接给它插在极显上面，看一下能不能进系统，能不能认到核心。主要是先看一下能不能认到核心。卡 B2 的话，应该是能认到核心的，就是不知道是核心坏了嘞，还是别的问题嘞。这200块钱能捡肉吗？能吃上肉吗？这200块钱啊，是吃肉还是挨揍啊？哎呀，我希望他吃肉啊！这200块钱要是这个卡修好了的话，真的是吃顿大肉。来看一下系统里能不能认到核心。如果系统都认不到核心的话，那就没得搞喽。OK， 能认到核心啊，3070钛，哎呀，真的是意外之喜啊！看一下，哦，代码43，咱们去测一下显存啊。既然能认到核心的话，直接测显存。看一下能不能给它抢救回来。哎呀，还能认到核心啊，还可以耶。不会就是一颗显存坏了吧？一颗显存坏了，为什么要干核心呢？如果是显存坏了，真的是搞不懂啊。OK 啊，测试结果这么快就出来了，确实有一个显存报错啊，这个是 C， 完 A 通的 B 通的 C 通的。C1 报错啊！哎呀 ，C1 报错，咱们先看一下是不是显存坏了啊！我靠，干显存不会是显存坏了直接干的核心吧？还有这种好事能让我碰到吗？ C1 真的是 C1 啊，直接干这个。OK 啊，在干这个 C1 的显存之前，咱们先查一下它旁边的那些电阻对不对啊？因为如果电阻坏了，它也会造成通道报错的。OK 啊，这个是 4.5K。这个应该不只是 4.5K， 应该是 10K 的，但是因为它连在电路当中，它的组织就会产生变化。这里一共有还有322 360欧360欧，来查一下360欧360欧。OK 啊，360欧，你看它361，对的。再看一下这个，这个也是360的，对的，也没问题。那显存就没问，电阻没问题。咱们直接来拆显存吧。你看它这个位置维修痕迹都还在啊。这个电容也是拆过的，因为它以前干核心的时候可能这个电容炸掉了，所以它把电容也换掉了。算了，直接干显存吧。希望它就是显存问题啊。但是为什么要干核心呢？直接把这个显存给它换掉。我感觉今天这个卡要捡漏哎。因为它这个显存没有维修痕迹啊，它虽然核心干了，但是它显存没有维修痕迹。如果它显存也干过了，然后核心也干过了，估计就没有什么维修价值了。但是也不排除人家没干好的原因啊。但是它这个显存上面根本就没有维修痕迹，所以我都怀疑它是因为它没找到问题，它直接干的核心。咱们也把这个显存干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好啊。OK， 来，显卡要烧烤，秘制酱料少不了啊！咱们给它来点秘制酱料啊，因为这个核心干过的嘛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核心没干好的原因，所以说直接把显存摘下来给它量一下，通往核心的对地组织对不对？兄弟们，干显存了啊！你们说今天这个卡会亏钱吗？它已经100%
不亏钱了啊，200块钱，因为他买的足够便宜啊，就他现在这个状态啊，卖个500块钱都卖得出去啊，因为它核心完整，没有破损，板子也没有烧坏，电路也没有问题，就是一个卡 B2 的问题，卡 B2 的问题卖500块钱好卖得很，但是我也不知道他怎么200块钱买来的。这个兄弟就是之前他不是赌了2060S 还有1070的，赌了2个过来吗？第一个是板子烧穿了，然后第二个280块钱买来，然后核心是坏的，后来就把那个板子烧穿的核心给他搬到那个核心坏的那个板子上面，就成功复活了嘛。他显卡都没有发回去给他，直接就卖掉了。不知道今天这个卡能不能赚啊？反正之前那个卡他也没赚，他只是不亏钱，赚了几十块钱吧。今天这个卡就不知道了，反正亏也对，今天这个卡已经不亏钱了啊，到目前为止赚个300块钱是100%的啊。如果修好了的话，那就不止了。OK 啊，咱们给它摘下来量一下。OK 啊，来量一下这个显存通道有没有坏。从第一个开始啊，4、7、9、12、15、4、7、9、12、15、4、7、9、12、15 OK 没问题。这一个是1、3、6、13、16、18、136、13、18、1、3、6、13、16、18。OK 啊，我已经全部检查了一遍啊，它这个组织全部是好的，没有问题。那咱们就把那个显存给它，算了，给它换一个吧，换一个显存给它装上去。OK 啊，这个显存已经给它换了，再看一下，换了显存，看一下这个显存的组织有没有问题啊？没有问题的话，就可以上机测试了啊。我希望它就这么好了啊，千万不要再出幺蛾子啊！我估计没这么简单。OK， 没有短路，来吧，上机测试，就给它简单的用这个散热器给它散一下热就行了，测一下显存应该没问题。来，打火，看一下能不能够顺利的把它修好啊。应该不用干核心吧？如果就这么一块的修好了，是最完美的。OK， 真的是显存坏了，已经 pass 了。嘿嘿嘿嘿，哎，成功捡漏啊！我也捡个漏，这个兄弟也捡个漏啊！哇靠，这个卡真的是捡漏，真的是捡大漏啊！200块钱买来的呀，我太意外了，太意外了，哎。我就看着他那个显存没有动过，我估计这个卡就要捡漏。上一个人为什么要干核心，我都不知道。为什么要干核心呢？明明就是显存坏了呀。哎，算了，直接给它插到这个显卡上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。来吧，来吧，哎呀，成功捡漏啊！这是捡漏大师啊！打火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啊。现在直接插到显卡上了啊。能点亮的话，今天又可以测试显卡了啊。B2 OK， 成功点亮啊，完美，真的算是完美了啊。换了个显存就好了，哎，这个钱也太好挣了吧，这个漏也太好捡了吧啊！哇，今天这个卡搞好了，又得害多少人掉坑里啊！哎呀，真的太意外了，这个卡。我靠，这个兄弟，我刚才给他打电话，他说这个卡是200块钱，在一个线下的电脑店收的。我靠，开电脑店的竟然200块钱卖3070钛，我也是服了这些人。而且显存报错，他直接干核心，
他不去干显存，有这么奇葩的事情。所以有些兄弟他不相信，他说怎么显存爆出干核心，他就有这么奇怪，有些人他就是这样干的。哎呀，今天有点意外呀，今天又成功，哎，今天挣钱了，兄弟们，今天又成功挣到钱了啊！我都以为要干一次核心的，结果这个卡真的是核心都不用干，直接就好了，哎，太意外了。我心想200块钱估计又是修过的卡，估计又是一个报废的，修不好的，我以为是核心里面的通道坏了。像这个3070钛，哪怕就是核心通道坏了，只要把它屏蔽掉，它也可以用。只不过是呢，它要8G 就变成了6G 了。但是今天这个卡有点还真的是意外之喜啊，哎，有点高兴。我估计这个读卡的这个兄弟高兴惨了。他说200块钱买来的，哎呀，真的是太意外了。他都是想着反正因为他要发卡过来嘛，他说反正发过来试一下嘛，万一修好了呢？哎，真的就修好了啊！这不是万一啊，这已经修好了。咱们把它打扫干净啊，装起来啊，今天又可以测试显卡了。OK， 来，给它弄上全新的规则啊！哎，真的是挣钱就是高兴呀，多弄一点。哎，纯手工的按摩，你们老说去哪里找坏显卡？你看这个兄弟，人家直接电脑店里面收来的，开电脑店了，竟然会把坏显卡处理，这么便宜处理。哦，我估计也是因为他发给别人修了，然后别人核心也干了，但是没修好，然后呢，他就想着反正这个卡都是个报废卡，修不好的卡，反正200块钱卖了就算了，对吧？也不想坑人。一般这种老板的话都是不想坑人的，他就随便卖点钱算了。只有那些想坑人的，就是修过的，哎，修不好的卡，然后还要挂个正常能维修好的卡的价格，那种的话就纯粹是坑人的。但是遇到了，也就只能自认倒霉啊。OK， 接下来就是装显卡。OK 啊，接下来再扣上这3匹的大空调啊，这个真的是大空调啊！哎，这个东西又掉下来了，不行，算了，这样放在这里扣吧，不能拿起来它会掉下来。来，这样来扣啊，这样来扣3匹大空调啦。OK 啊，显卡虽然装好了，但是能不能完成测试还不知道啊。咱们接下来就进入测试环节啊。先给它把金手指擦洗一下，洗干净一点。哎，我都有点不相信啊，200块钱买来的，我反复问了他3遍，他说就是200块买来的，他还去翻了聊天记录，他说就是200块钱买来的，太意外了这个卡。哎，所以说这个东西真说不来，读卡这个东西真的是没法说。有些嘛无拆无修的，还反而是报废的；人家干过核心的，反而还修好了。你这个怎么说？来吧。不过像这种事情很难遇得到，只有遇到那种这种事情的话，只有他从那个不靠谱的维修师那里出来的，然后才遇得到。这种很难遇得到。来吧，看一下能不能打上驱动啊？也不知道驱动打不打得上。反正我只是给它点亮了，能不能完成测试还不知道啊。来，见证奇迹的时刻，打火。OK 啊，顺利进入系统啊，咱们看一下驱动打上没有啊？哇，驱动已经打上了啊，16叉。哦，这台机器只有 3.0， 这个是 4.0 的，咱们放到那个专门测试的机器上去啊。嘿，来吧，还是到这边来吧，这里才是它的归宿啊，这里才是它测试的地方。哎，给它插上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下辈子我只想做个不会长大的孩子。有人期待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，用最简单的橡皮筋。
OK， 装好了，来打火。来，接下来就进入测试环节。哦，怎么黑了 ？OK， 已经成功打上了。来，先看一下这个3070钛鲁大爷，正常的3070钛能跑多少分啊？看一下啊，应该是60万吧。OK， 鲁大师可以跑了。OK， 鲁大师已顺利跑完啊！哇，62万7，可以，不错。那接下来就看一下甜甜圈的表现吧。OK 啊，甜甜圈跑了1个小时了，哎，可以了。温度才50多度啊，哇，温度好低啊。OK 啊，既然甜甜圈没有问题，因为它的 FPS 也可以达到240啊，那就来跑一下3D Mark 吧。OK 啊，3D Mark 给他安排个40圈啊，毕竟是换了显存啊。不过反正等一下还要测游戏啊，算了，给他跑40圈吧。如果你们买2手显卡的，一定要拿这个3D Mark 软件去跑一下啊。如果3D Mark 通过率在97以上啊，那就是合格的；如果98以上的话，那就很好，说明核心体质很好啊。那样的话，因为核心体质好的话，你那个显卡使用的寿命会更长一点。如果核心体质差的话，那可能不知道用到啥时候就会嘎掉啊。OK 啊，就让他跑一下3D Mark 啊，看一下效果怎么样，看一下这个卡核心干过了，它的通过率高不高啊 ？OK 啊，3D Mark 已经跑到24圈了，哎，可以，很流畅，没有问题。兄弟们，如果你们有坏卡或者用不上的卡，都可以发到我这里来啊。OK 啊，3D Mark 跑完了40圈，哇，通过率这么高啊，还有99.3啊！我靠，这个核心可以耶！哎，算了，来打一下游戏。OK 啊，游戏还是可以玩啊，但是没有闪退，就剩3个人了，我连个紫色的护甲都还没捡到。哦好，被打败了，哎，下一局。OK 啊，又只剩9个人了啊。他非要来跟我碰一下，没办法，哎，碰不过我。OK 啊，游戏帧率就是100多帧，因为我这个 CPU 是12100的，所以只能达到这个样子。这一把一个金色武器都没找到。哇，还有个夺魂呀！哇，金色长剑！哎，这下弄到好东西了，这下发财了，这下找到好东西了。金色的长剑啊，这下攻击力就高多了。走吧，去货郎那补给一下。现在护甲也变成金色的了。应刃折损，修修便是。没问题，保护一点。
5分，逆时3分。OK， 拿下 MVP 啊！哎呀，打赢了，打赢了。OK 啊，游戏已经快1个小时了啊，没问题了。哎呀，可以。今天这个显卡算是完美收工啊，游戏也完美收工啊，终于拿下一个 No.1 了啊。OK 啊，今天这个老板，我只能说牛，200块钱，哎，真的很牛。这个卡真的是太好了，核心体质也好，所有的测试也都没有问题，连游戏也没有问题。所以说今天这张显卡真的，哎，我都很羡慕。当然啊，还是希望大家要冷静啊，不要上头啊，因为像这样的显卡很难遇得到啊。而且这个兄弟啊，他虽然出手了很多次，但是呢，应该是有60%吧，60%还可以。哦，差点忘了，我自己也赌了一张卡，这个是3060 12G 的，500块钱买来的，然后呢换了一个板子120块钱，换了一颗显存70多块钱，总共相当于成本花了700块钱。然后现在的话，甜甜圈跑了1个小时了 ，OK， 这张卡也修好了，这个是我自己赌来，自己一个粉丝兄弟发到我这里修的。因为盖核心有风险嘛，他就直接500块钱卖给我了，然后我又自己买了一个板子，然后换了一个显存就 OK 了。哎，可以啊，今天大丰收啊 ！OK 啊，今天的维修就到此结束了啊，拜拜。记住了，不要上头啊！